残存的七彩雷劫成为了七彩雷雨，洒落在四周，更有不少融入到了孟浩的体内，使得孟浩身体中的雷电更为浓郁。孟浩身体首次一震，嘴角溢出鲜血，在半空抬头时，忽然的劫云猛地收缩，飞快的凝聚之下，七彩之光滔天，急速凝聚中使得劫云都成为了七彩，更是从这劫云中直接出现了一根由七彩闪电组成的巨大的手指。这手指庞大，足有千丈，全部是七彩闪电组成，足以震撼所有看到之人。出现后，这庞大的手指带着一股天劫特有的毁灭与压迫，向着孟浩这里如欲碾死一只蝼蚁般直接按来。第六命，在这庞大的手指来临的刹那，孟浩双眼收缩了一下，蓦然开口时，他体内六个元婴完完整整的重叠在了一起，六色归一。轰！他的身高瞬间暴增，他的身体刹那就强悍到了此刻的极致，极为宽大的肩膀，修长的身躯，再看不出丝毫书生的气质，有的全部都是如同妖邪般的惊心动魄。他的下方紫海咆哮，漩涡轰然转动，海浪不断的拍击，在这第六命开启下，32份元婴后期巅峰的战力，使得孟浩在这一刻当之无愧南天大地斩灵下最强。他向着虚无狠狠一踏，砰的一声，天空出现波纹时，孟浩身体已崛起，直奔来临的七彩手指。他的右手狠狠地握着拳头，在与这七彩手指临近的瞬间，他眼露灵力，一拳轰去。远远看去，孟浩的身影与那庞大的七彩闪电组成的手指比较，微不足道，仿佛真的如同蝼蚁一般。可这又如何？一拳落与一指处，掀起的轰鸣巨响在这一刻轰动了苍穹，震撼了紫海，使得紫海掀起滔天大浪。在这只有孟浩一个人的区域内，这一幕无人看到，否则的话定会骇然整个人生。轰鸣间，孟浩喷出鲜血，身体不断后退，可他的笑声却是在这一瞬回荡八方。他大笑中看着半空的庞大七彩手指，在这一刻崩溃，轰鸣中四分五裂，形成了一片千丈的七彩雷池，无数的弧形七彩闪电向着四周轰轰扩散，有不少钻入孟浩体内，在孟浩这笑声中，这雷劫骤然崩灭，余音回荡，除了此音，天空的劫云已开始了稀薄，似快要消散。这一次的天劫对孟浩来说似简单了很多，可实际上这天劫不但没有简单，范围更强。之所以孟浩有之前的感觉，是因百年多的闭关后，崛起南天的他已经达到了近乎凡境的巅峰。孟浩擦去嘴角的鲜血，开启第六命的他是最强的状态，此刻他的身体在半空猛地一顿，狠狠一踏虚空，轰的一声，孟浩直接飞出，直奔天空即将消散的劫云而去。因为孟浩清楚的明白，这劫云越是即将消散时，就越是其毁灭之力最强的一刻。看似要散，可实际上若真的大意，必定陨落。就在孟浩冲去的刹那，稀薄的劫云突然传出似低吼的咆哮之音，整个劫云飞速的收缩之下，赫然化作了一个庞大的拳头。
这拳头完全是劫云组成，其内无数闪电游走，七彩颜色缭绕。这已不再是闪电，这是劫云之力，以整个劫云化作天劫，来轰杀一切存在。孟浩身在半空疾驰时，看到了这劫云翻滚中组成的这个庞大的拳头，感受到了其内充满的毁灭之意。他双眼露出惊芒，左手抬起，向着下方大海虚空一抓。紫海，紫海是他，他就是紫海。随着孟浩的开口，立刻整个西漠浩劫化作的紫海在这一瞬轰然卷动，漩涡不断的转动中掀起了横扫整个西漠紫海的大浪。与此同时，在孟浩的下方，紫海的漩涡在这转动中突然升空而起，一道巨大的水柱足有数千丈范围，将孟浩笼罩在中心，冲天而出。随着水柱的升空，整个紫海的海面刹那下沉了不少。与此同时，孟浩右手抬起，向着下方一指，幽魂。所有死在这场浩劫下的异妖修士，他们死后化作的幽魂，此魂寄生于紫海，此刻在孟浩的呼唤下，立刻从四面八方，从虚无中，从紫海内全部出现，冲入升空的海柱内，使得那海柱具备了魂。此魂是分散的，真正的魂是孟浩。轰！升空数千丈范围的海柱直接从孟浩四周呼啸而过，将他淹没在其内时，这巨大的海柱忽然幻化成为了一只庞大的手臂。接近天空的地方，则是这手臂的拳头。紫色的拳头，紫色的手臂，如同紫海之手。这一刻，这一幕，若是在远处看去，足以让所有目睹之人心神前所未有的震动，铭记一生。因为能看到画面里劫云化作的拳头代表了天意，而大海伸出的拳头代表了浩劫之心。这两个巨大的拳头在这一刻，一个从天空落下，一个从海中崛起，在半空中直接就碰到了一起。轰鸣之声回旋苍穹八方，惊天动地，撼动整个紫海，轰鸣整个天空，无法去形容这一幕的惊骇，无法去描述这一幕的滔天。这种渡劫前所未有，在孟浩之前无人能做到，在孟浩之后想必也无人可以做到。化作紫海，掀起紫海之翼，凝聚紫海之手，去灭绝天劫。此手蕴含的是极致的灭绝，是天大大妖之力。若没有之前的化妖，孟浩做不到这一点。在这轰鸣巨响下，劫云爆发出惊天的雷暴，劫云内所有的闪电雷霆在这一刹那全部爆发，形成的轰鸣，哪怕是西漠大海上的十个访士，也都听得清清楚楚。更是在这轰鸣中，无数的闪电在与灭绝之力碰触后的崩溃爆开，形成了更多的弧形闪电。这些闪电绝大多数都融入紫海内，在其内刹那游走，使得大量的幽魂消散，使得在其内的孟浩身体在这一刻如同沉浸在雷电之中，无数闪电涌入他的体内，在他全身不断的蔓延，直至劫爆发出了最后一道雷霆之力后，这才渐渐松散开来，不再组成拳头，而是快速的消失。似乎这场天劫在无法灭杀孟浩后选择了退去。
而孟浩所在的紫海之首，此刻所有的海水仿佛失去了魂，失去了意志，齐齐落下，拍在海面上，重新掀起了巨响回荡时，紫海重新上涨。孟浩在半空全身闪电不断的游走，喷出一大口鲜血，身体直奔海面而去。直至快要落在海面上时，骤然一顿，站在了海水上的孟浩全身依旧有无数电光游走，他面色苍白，抬头时一眼就看到了半空中正在消散的劫云，忽然停顿了一下，似这即将散去的天劫还有余力，想要去释放出最后一道雷劫。孟浩双眼收缩，体内修为刚一运转，猛地全身剧痛，再次喷出鲜血。可这口鲜血的喷出，孟浩却心神蓦然一震，他看着自己喷出的鲜血内竟也存在了大量的弧形闪电，他可以想象得到，此刻的自己几乎就是一个人形闪电。雷霆闪电，孟浩心神震动中忽略了天空的劫云，忽略了四周的一切，只有脑海的轰鸣仿佛撕开了混沌，在他的脑海内轰出了一个强烈的甚至有些惊人的念头。雷电也是一种力量的表现，甚至也可以成为图腾，既然如此，他也一定可以成为元婴，我的第七个元婴雷婴。一旦真的能凝聚出第七个元婴，那么七命融合下，我若开启了第七命，我能表现出的战力将是64分元婴后期巅峰之力。不对，不是元婴后期巅峰，极有可能是元婴大圆满。孟浩呼吸急促，他毫不迟疑地从储物袋内取出了所有剩余的一色纳婴丹，留下一颗备用外，其余所有全部都在这一瞬直接吞入口中。在这丹药入口的刹那，立刻孟浩感受到体内那很是特别的神识，这神识扫过孟浩的身体后，猛然间孟浩感受到了剧痛在身体每一寸血肉内都在浮现，随着剧痛，一丝丝闪电在体内如被逼出，这些闪电有的是这一次天劫，有的是完美金丹时残留的，也有的是完美筑基时余留，此刻全部被逼出后，还没等这些闪电消失，立刻就被孟浩丹田急速的吸收，瞬间所有的闪电雷霆在孟浩的体内都向着他丹田而去，刹那就凝聚在了一起。孟浩立刻盘膝坐在海面，不去看天空的劫云，全心打坐中，他体内丹田位置的闪电越来越多，甚至这四周的游走在八方的电光也都在这一刻齐齐停顿，瞬间直奔孟浩而来。虚空中紫海内环绕在这片范围内所有的游离电光都顷刻而来，一一钻入孟浩体内后直奔他的丹田。以身体为丹炉，以心意为丹方，以生命为火，开始炼丹。这过程之快，只是刹那间，孟浩脑海就轰的一声，他的丹田处所有的闪电凝聚成了一个巨大的雷球，这雷球不断的蠕动间砰然碎裂，与此同时一个七寸小人骤然出现，与孟浩的样子一模一样，正是孟浩机缘巧合下炼出的第七元婴雷婴。在这小人出现的刹那，孟浩的修为轰然爆发，不再是元婴后期巅峰，而是直接突破成为了元婴大圆满。孟浩的头发无风自动，从这一刻起他就是元婴极致了。与此同时，天空的稀薄的劫云似被强烈的刺激到，仿佛没人有敢在天劫中去修为突破的，甚至吸收了天劫之力，使得这劫云在消散的瞬间生生降临了一道人形闪电。
这闪电显然并未完整，出现时也都模糊，可恐怖的威压依旧惊人的扩散。在出现后，这个人形闪电看不清样子，却直奔孟浩轰轰而来。其命应变。孟浩双眼露出毁灭之芒，他体内的雷鹰赫然与其他六个元婴重叠在一起，融合归一，开启了第七命。轰！孟浩身体本就强悍，可这一刻却是再次巨变，他的身体甚至有些变了样子，更为高大，更为强悍，不再是妖邪，而是如同仙魔。长发飘摇，全身充满了毁灭一切的恐怖气息，那是展开了第七命后爆发的，是64分元婴大圆满之力。这个时候的孟浩，他不但是斩灵下的第一人，甚至面对斩灵，哪怕依旧会输，但也不是不可一战。第七命下，孟浩的强大前所未有，身体的强悍更是恐怖惊人，宽大的肩膀，修长的身躯，近乎一丈的身高，使得他看起来仿佛仙魔。一种让人恐怖的气息在他的身上于这一刻轰然爆发开来，掀起的无形漩涡横扫八方，撼动苍穹，使得紫海翻滚，使得天地色变。在那半空中劫云消散后，生生逼出的一道人形闪电直奔孟浩而来的刹那，孟浩抬起了头，他的长发飘摇，他的样子充满了对一切生命都无法抵抗的吸引力。在看向人形闪电的瞬间，他身体轻轻一踏，轰！整个紫海顿时爆开，在孟浩的脚下出现了一片范围在千丈左右的巨大深坑，使得海水向着四周急速翻滚间，孟浩一跃而起。他神色冷漠，双眼露出冰寒之芒。这一刻的他，在感受到了这前所未有的强大时，也感受到了身体内64分元婴大圆满的战力。这绝不是64分元婴后期巅峰可以比较的，而是彻底凌驾在其上，堪称整个南天大地所有宗门、所有家族、所有天骄中斩灵下第一人，堪称可以称之为半步斩灵。七命合一，七婴归一。孟浩神色冷漠，迈步冲出，在天空刹那就与那人形闪电相互碰到了一起，没有展现什么神通，更没有术法，似乎一举一动内在孟浩的身上都有规则存在。相互靠近的刹那，孟浩右手抬起，向前一指，这一指立刻掀起了惊天巨响，那道人形闪电如被一股大力冲击，身体瞬间倒退，在退后七八丈时骤然崩溃，于数十丈外重新凝聚后，样子更为模糊。可同样的，也有无数雷光瞬间就轰在了孟浩的身上，在他身体外游走不断时，孟浩忽然一笑，只有这些。孟浩眼中杀机一闪，第七命下64分元婴大圆满之力，使得孟浩的强悍绝不是这些电光可以伤害的。话语间，眼看人形闪电凝聚，可就在他重新出现的瞬间，孟浩一步迈去，轰的一声，身体直接消失，出现时已在了那人形闪电的身前，速度之快，行为之突然，一切只是眨眼发生。他双眼冰冷，右手握住，一拳碰在这人形闪电的胸口，
轰！这个人形闪电身体再次崩溃爆开，可临碎裂前，人形闪电的右手抬起，成了爪牙般在孟浩的胸口狠狠一抓。这一抓传出了阵阵如同金铁碰撞之声。